赌王三房22岁前金何超莲与33岁台湾歌手吴克群的恋情虽然未正式承认，但其实充满少女情怀的超莲对这段公开的地下情早已情难尽，不时如获珍宝在密友前秘密晒。近日何超莲在微博上晒相，上载头戴太阳眼镜、身穿白絮衫、内衬荧光泳衣的晒太阳照，留言称 Sunbathing at poolside party, life is good。生活如此美好，当然就是因为有爱相伴。在另一张超群私密照中，见超群齐齐晒太阳，心情大亮，表现活泼的超莲可能见半裸男友玩电话，因而装出趣怪表情，单眼嘟嘴自拍，而他把手指指在吴克群的鼻子下，似乎想为对方通通鼻，效果搞笑。其实近年超群已将这段蜜恋半幅面，2011年擦出爱火花以后，和超莲经常做跟班女友陪男友开工，二人走过欧亚两地。今年2月，两人被踢爆密由拍拖圣地马尔代夫，度过4日浪漫之旅，两人还不时玩情侣装，更前后脚在微博上载这些爱的印记，多次露出爱的破绽。